无敌好穿，真的超好穿，你无法想象的好穿哇！你套下去惊为天人 ，Oh my god！ 就是你可以带他上山下海游泳都没问题。又是我，当然你看的频道是我，要不然嘞。今天呢是很多的鞋子，因为我发现真的很多人在敲碗要看，我想说大家想看，那趁机一次整理一下，看我自己到底有多败家。有妹她都可以自己开鞋 ，Lamborghini 开箱。啊，这样讲得很逊哎。就先介绍这一双，就比较悠久，就是可能。Converse。不是啦，迪奥出的 Converse。上次去巴黎是一年前。前年。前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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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八月的时候，那次是跟马哥他们去。就是说，迪奥这个牌子呢，我真的以前比较少接触。那是那一次去了巴黎之后呢，就跟着他们逛，然后就发现说，迪奥其实很多东西都很好看。当然，衣服当下我就是还是觉得，这个价格可能离我太遥远，所以我就看了一下鞋子啊，等等。你觉得遥远的东西有，因为它可能一件卫衣就要30几万，来自新的卫衣，对，它会发冷的卫衣，让你的卡刷下去心里直发寒。所以呢，我就后来就想说挑那入门款好，就挑个鞋子。但当下我其实什么都挑不到的，我跟你讲 ，sales 就是急了，急了之后呢，他就说胡小姐，我们有一双。你说在巴黎的？对对对，因为他们是亚洲人，对，所以他有从以前康熙认出我来这样。这一双是刚从秀款上面拿下来的。你要不要试试看？我们可以从别家店帮你调。大家知道吗？在巴黎买东西，不是说像在台湾的星光三月调调货，他从 A11 可能就帮你拿过来之类的，他不是这样，因为他每一家店都不是系统上可以查，他必须要打电话或者是怎么样，就是其实蛮麻烦的。但我也就是赌他调不到，一笔。对，所以我就说好，那你调调看看，这样如果调得到的话，那我们就试试看。随缘，因为我脚很大嘛，他真的给我调到40号，这是一个袜套，我觉得蛮方便的。这个鞋子后来就是也蛮多款都在出的，而且它其实蛮好穿的啦，配个牛仔裤也蛮好看的。巴黎的战利品就是这一个，然后还有一顶帽子，这一双大家一定不陌生。去年的时候 ，Gucci 跟迪士尼 PI。Gucci 跟 Disney 这个联名，像今年他们这个有出唐老鸭，去年是出这个米奇，那这双是谁？对，因为米奇这样子，你知道？怪我啰。他出的时候就是造成一个抢购热潮，这一双鞋无敌好穿，真的超好穿，你无法想象的好穿。都是无敌他妈的好穿吗？哎，我说无敌他妈妈的。在上面的鞋子，那不是衡阳街上面一堆。你知道我说衡阳街吗？我不知道。100块那边。你也很有年纪耶，你。但这一双真的很好穿，它的那个里面的皮呀、啊，就是跟你的脚融为一体，你可以带它上山下海去游泳都没问题。太可爱了，而且我又是米奇爱好者，所以我一定要收一双。然后呢，这一双，这是我第一次入手爱马仕的鞋子。当然爱马仕的皮大家已经知道，就是非常的软，然后非常的亲肤好穿，再加上它有一点点增高，所以当我要穿长一点的裤子的时候，我配这双鞋是非常方便的。还需要增高大家它的颜色我也觉得很讨喜，很好看，就是一般的白色啊。对啊，白色的鞋子就是普通啊，白色的鞋子我觉得就是好配啊，平常都是在关注他的包包嘛，其他的东西我就很少看，反正无聊的时候我就再套这双鞋。哇，一套下去惊为天人 ，Oh my god！ 就是你可以带他上山下海游泳都没问题。你要带几双鞋上山下海游泳？大概就2双，而且他的 H 又很低调。后来我又一问他的价钱，因为毕竟是爱马仕，哦，其实他没有特贵，他们两双鞋的价钱是差不多的。有颠覆我对 Hermes 的鞋子的这个品牌的价位。我记得这双鞋我买的时候是32000。这个跟包包比起来，这个价格算轻。所以后来买了这双之后，去巴黎的那一次的，我就穿了这一双去，真的很好穿，就是在逛街啊，路上走，脚不会痛，也不会觉得脚底板很硬。艾迪达好像有一样的地方。我跟你讲，穿起来是不一样的，穿起来的舒适度不一样，因为有一些这个比较高的鞋啊，这边会比较硬。
那硬的时候，你的脚底板走久了就会痛。接下来就是说的故事啊，就是说有一天啊，我就穿了一个很差皱的鞋出门，走路的过程当中，我觉得脚真的很痛，就是后面这边已经磨到破皮了。有了第一双鞋这么的舒适的情况下，我就觉得好像可以再入手第二双，所以我就试了这一双，先一面，然后白底，而且它旁后面还有一点米色的。于是乎，我就现场套了它，舒服啊，因为它里面也是皮嘛。里面皮的好处啊，就是说你穿久了之后也不会脚黏。好开心的买完单之后呢，我就走上楼磨脚了。对，磨脚的。有这几双就不会磨脚啊。我磨脚的地方是这里，因为它这里有点尖呐、啊。我有那个，这叫什么？拇指外翻。对，拇指外翻，大家可能很快就会在我的二手网站看到它。你看这后面白色有多白，你看我都没穿啊，你看好，反正就这双鞋的故事就是这样子。我那一次真的是很冲动了。这一双呢，就很明显。这一双我被谁烧到，你知道吗？被昆凌。那我那时候一直很疯这种拖鞋式的，就像我们去棚内露营的时候，这样真的很方便，因为我们要拖穿拖穿的。到香港转机的时候，想说去看看香港而爱马仕的店员们好不好？啊、哦，一进去这一双就在架上等我。吴小姐，我跟你说啦，而且它是40号，这一双就是你的嘞。对，因为它是尖头，所以我必须要穿大一号，一切就是这么的 perfect。然后我就买了它，买了它之后呢？我就又磨脚了，他磨哪？真的比较少穿，因为他这里是硬的，所以这里穿久了是会痛。然后这一双在巴黎买的，你看得出来他是男鞋吗？他底下有加厚，所以他其实非常好走。我的脚趾头在这，有好看。就是个帅气啊，但是不得不说，爱马仕的皮真的是很好，不只是包包上面，这个鞋真的是。如果穿西装就好看。对啊，其实他穿牛仔裤也很好看。这一双我为什么会买它、啊？我有点忘记了，大概是我喝醉了吧。你有喝醉酒？为什么会买它、啊？不会，可能那时候我想要装文雅吧。这、就是一个、啊、文青，对啊，文青路线。其实你配如果九分西装裤的时候，是会蛮好看。接下来靴子的部分，其实我今年买了非常多双靴，因为今年很流行靴子。这一双就是爱马仕的经典款。这一双原价要90,100，没有穿过。这一双我没穿过，骑马爱马的人士都马靴，不是好像这几年也都蛮流行的，所以后来我就带了一双福的。而且这个牌子不是就这个颜色比较经典？黑的。你讲的那种是真的骑马靴，那个又是深咖啡色，然后不同的皮啊。那一双穿牛仔裤可以啊，就窄管牛仔裤。接下来这几个都是就是比较窄的啦。这是条带，条带，这一双大家应该不陌生吧？哦、这双像的颜色，我觉得这双靴好看是第一，它是爱马仕的经典橘色，然后再来是它出乎意料的好穿，没有拉链，没有拉链，它就是把这个扣打开而已，然后往上拉，它还蛮合脚的。会往下滑？不会啊，往下滑就变泡泡袜了。可以帮他叫车了吧？需要台湾代驾吗？橘色已经超出我的画面了。所以我现在没有头，对不对？它有橘色跟红色，然后我那时候一眼瞬间，我决定我要买这双橘色，因为红色实在太像圣诞老公公穿的。于是乎，我就跟他结下了缘。它是不是有点像七龙珠的配色？但是如果穿一个那个悟空的衣服。好，反正这双就很好看，打完折3万多块。那原价6万多啊！这两双靴是我今年大推，就是大家必备的两双鞋子。今年他们卖到翻掉了这双靴子，然后我就跟造型师在商量，说我到底要买透明底还是黑底？他就说你当然买透明底啦、啊，因为透明底的真的比较特别。这双鞋真的是蛮重的哦，就是要提醒大家，如果你想买的话，它胶底。对啊，狼狼，对，它其实应该是要更合的。你这样穿 size 是脚的 size， 脚 size 是合的啊，不难看啊。对啦，那你里面穿那个 Uniqlo 的那个发热裤，是不是就会紧些？其实这双鞋讲老实话，它穿起来脚是不是看起来很大？底下这里就是比较厚的，但它应该全防水吧？皮应该没有吧？所以如果想要一点假增高的朋友。你可以去选它那个半筒的啦，因为今年是流行这种半筒，就是大概这个高度。然后再来是今年 Prada 就是在推广一个
Prada Re-Nylon 环保材质，它的前身是皮的。你要穿，现在能穿保安穿的。为什么？要不然它会糊皮啊。不会吧？环保材质会吧？应该有好几年后吧。我跟你说，这一双真的是比利，不是比利姐，就是比利，比利上面的魔术师，它让你脚看起来超细。对，它就是军靴类的啊，只是它穿有点麻烦啊，但我觉得它后续穿起来的效果让我整个忘却这个麻烦。这个我上次有带去女人，我最大推荐啊，这一双穿起来就是整个比例就会拉高，因为它的那个里面是有那个高度。后来我就再去 Prada 的时候，他们就说很多人去询问这双鞋子，对，没有听错，我就是带货两刀，真的好麻烦哦。然后这边还有个小包包，但如果你不想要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拿起来。但我觉得有包包穿起来好像比较瘦。这双我常穿 legging， 然后再配一个高一点的袜子，鲜艳一点的就很好看。这一双真的很好配，而且我觉得它真的很好穿，就不是在那边卡荷兰的好穿。你看它有包包跟没有包包穿起来的比例就不一样，美腿神器。这一双靴真的是今年他们主打款。那其实它还有一个比较高的，就是有两个包包的。放那么多包包在脚上的原因是？哇塞，你是不是想看？我有一双，对，拿出来看看啊。另外又跑去再买，不是，是因为我非常满意这双靴，我满意到我很怕它从世界上消失，但我又觉得在囤同样的 size 好像很奇怪，所以我就上网看了这一个尺寸。但这一双不是在台湾买的，这一双是我托在英国的朋友帮我去问，然后去订。哦，这双就是皮的啊，新版的就是皮的啊，两个不一样这样。欸，它好像比较高，对不对？比较厚。这个高度的优秀就是它有拉链，就不用一直绑。两个包包在脚上。欸，它的包包比较大欸，哦，它上面是比较大，下面是小的。以上就是我鞋子的收藏，觉得要遇到好鞋真的很难。再次提醒大家好不好，就是在自己的能力范围里面买一些合脚不磨脚的鞋。嗯，就算不在自己合理范围之内，应该也要穿一双不磨脚鞋吧。我的鞋应该都蛮实穿的吧。对，除了那双米奇我不懂之外，米奇很好穿欸。以上呢，我觉得我的收藏会越来越多，真的是为了你们，所以希望你们能够好好的欣赏，开启订阅的小铃铛，好不好？订阅、按赞，然后分享给大家，然后看你们希望我想看我分享什么。如果我买不起的，我们可以去协商一下，看可不可以去店家介绍给你们看。欢迎留言、传真。所以我后来就看了他另外一双，鞋冲啊！丢高哦！猫冲出来了。